快1个星期了。哎，怎么现在过得会有点因为上个周末的时候是我在这边带，后面就他说他咳嗽还行，然后就送到他奶奶那边了。他说这1个星期的孩子当中加重了没有？对，加重了没有？他其实之前咳，现在这个情况是加重了，开始咳就是不会这么频繁。然后他有痰的嘛。什么颜色痰？白色痰。好多痰在里面嘞。是的，他昨天一直咳了。是鸡肉吃的很多呀，是那种零食啊、肉啊。肉要少吃点是吧？就会是痰。零食吃多不多零食？零食现在吃的少一点，以前现在吃的。他是因为太胖了，所以很多痰是会堵在里面，水湿内聚，所以他一吹风啊一冷到那边全都行了。所以运动要减肥，要少吃点那种，少吃那种零食。是少吃，然后肉也要少吃，多吃点，就只吃点蔬菜。对，吃点猪肉就可以了，然后多吃点蔬菜，吃米饭。家长看到孩子咳嗽，千万不要拖，否则会像他一样，咳嗽越拖越严重。其实孩子在前期轻微的咳嗽是比较好治的，大概通过1、2副中药把那个风邪散出去就可以了。如果孩子咳嗽拖着的话，越咳越严重，就会导致慢性咳嗽，就比较难治疗一些，也会导致脾胃虚弱，我们治疗起来也会越来越困难。严重的话，甚至会影响小朋友的一个生长发育。